今天也不来自习。你还在自习室？看来你是不会来了。最近有点忙。是啊，这一周你都在忙着应付我的闺蜜嘟嘟，忙到你都忘了今天是我18岁的生日。18岁生日快乐，嘟嘟，这是你为我准备的。当然不是我啦，只能帮你到这儿啦，拜拜啦。原来这一周他们俩是在忙这个。生日快乐，我他该不会是要表白吧？刚才谁放的烟花？是孝景，你快走，我来应付他。对不起，你感觉不到吗？你身上带着的诅咒。诅咒？你根本活不过18岁，不管你身在哪个时空。受死吧。救命啊！直升机超重，上不到安全高度，上不到安全高度。还有1分钟，我会死。